他就是世界上第一只会说话的黑猩猩，他叫凯撒，刚刚带领着几百只黑猩猩逃出人类监牢，来到这片红森林。凯撒依然保留着人性的善良，阻止了同类对人类的伤害，随后将2个管理员关进笼子里。还不死心的兰登见机拿起电棍向凯撒捅去，他这辈子值了。随后凯撒带领所有大猩猩逃出管理所，来到实验室将所有同类救出去。当雅各布来到实验室，发现自己已经被无数只大猩猩包围，吓得抱头鼠窜。最后凯撒也没忘将动物园里的猩猩们放出来，并将围栏的栏杆拔下来充当武器。所有同类集结完毕后，凯撒的最终目的地是最北侧的红树林，那里才是他们的家园。此时大街上一片狼藉，警察也纷纷出动，开始反击。当一个警察抓住一只猩猩后，突然被一根铁棍刺中了方